大家好，我们是 Crispy 车团，我是 Skippy， 我是丁布拉丁，你们可以叫我丁丁就好。第一首歌是编织星空的人，然后这首歌呢其实是在讲，就是每个人心里都有一个小孩，那这个小孩可能是充满想象力的，天真烂漫的，但是他同时也是非常脆弱的，就是小孩子可能是任性的，然后脆弱的，然后倔强的，对。那当你可以就是去认识他，就是去认识你心中的那个小朋友，然后去跟他说话，然后去拥抱他，就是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找到就是真正的认识你自己，对，然后就可以用无所畏惧的眼神去面对这个世界。对，编织星空的人，抬起头看天上，一整片烟火留下的光亮，眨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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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低下头双脚旁，石头的影子悄悄被拉长，走呀走呀走呀，星星排成的箭头，照亮迷路的夜空，好，哪里才找得到梦的入口，有谁能够告诉我，变成星空的人们有没有一种单纯，能在所有的找到快乐，用什么样的眼神无中自己的天真，才能用一颗孩子的心在大人世界里生存。是谁在那？熟悉的声音，好像自己啊，哭啊，笑呀，哭啊，笑呀。转过头看身旁，一整排奔向未知的人啊，跑啊，追呀，呼呼。好，星星排成的箭头。真诚在享受着每分挣扎，每分快乐，用最温柔的眼神拥抱自己的天真，就能用一颗孩子的心在大人世界里生存。
谢谢谢。好奇为什么会叫比比翠？哦，这个其实是一个名字的一个互动的故事，就是我是叫 Skippy， 然后他的英文名字叫做 Christine， 所以是 Christine 加 Skippy Crispy， 对对对 ，Crispy， 没错。然后中文就是翠，这个是翠乐团。我觉得我们就是在人长大的过程中，不断的追逐着不同的数字，从学生时代的时候的分数，到现在我们可能追逐着，不管是钱还是或是粉丝数啊，或是什么点阅率之类的，它其实是一个。但那些数字虽然说会带给我们一部分的幸福，但我觉得真正人生中重要的东西是钱，或是什么那些东西，数字没有办法换回来的。所以这首歌算是在那个轻松的包装下，带着一点点小小的反思。那希望大家就是听的时候可以，工作的时候可以非常的那个顺遂，大家加油。然后就是，但还要记得，就是那些真正重要的事情是钱买不到的。好，这首歌叫做《100万》。写出来的那首，然后这首歌叫做《你说风景无法带走》。那你说风景无法带走，它的下一句歌词是“因为回忆只是临摹”，就是当你虽然可以用照片或者是用影像去记录，可能出去玩啊或者生活的每一天，但其实都没有办法去回到当下的那个时候。嗯，其实心境是没办法被储存的，就是。就算重现了所有的一切，你还是没办法回到当初可能跟那个人相处。我觉得最重要的，在旅行上最重要的还是人，还是那个最美的依然是你这样子。那这首歌是我们之前在滑雪的时候写出来的，然后跟一群朋友，那这就是一个别人的故事，然后是一个在雪地里的故事，希望大家喜欢。好。
程的路途上打着瞌睡，来不及和窗外美景道别，明湖万川高山白雪，所笑崖边变成纪念。再见，牵手叠脚相拥入睡，留下照片各自回味。哦，靴子里融化的冰，止不住遗忘的心，下一次再想起最美的依然是你。歌词一定会唱错段，歌词应该会完全不记得，但是你知道，那什么 key 啊？那边这样。是啊。When you try your best, but you don't succeed。要换人插歌词。我想看。When you get what you want, but not what you need。When you feel so tired that you can't sleep。Stuck in reverse. When the tears come streaming down your face. When you
歌词有记得，希望就是那个我们有修复大家的心，然后也希望我们的音乐都可以就是像 Coldplay 一样给大家一些正面的能量。谢谢大家，我们是 Crispy 吹团，我是 Stevie， 我是丁丁，大家记得上粉专按赞哦。Crispy 吹团 C R I S U I 吹成吹吹吹底色吹呀，四月十八见，拜拜拜拜。